北新管弦乐团为台湾首创极度重视学员生命与品格的学校社团，透过乐团音乐学习活动，激进学习者多元智能发展，且重视其学习风格之适性与适能，融合生命教育并重视全员品格教育，促使学习者成为身心健康之卓越者，以生命教育为根，关怀学员生命心灵的内在，以品格教育为本，注重学员品格优良的态度，以音乐教育为基，发展学员音乐兴趣的能力。本团提供新北市新店区北新国民小学在校生于平日课后有更多元的学习与发展，并培育精英人才，更着重在团员品格教育全人发展，因此才室内管弦乐形态组织经营与练习。于民国90年草创成立提琴团体班，鉴于乐团成立之必要，于民国93年7月组织家长后援会。94年度起，为求乐团的长久经营与发展，邀聘丁国祥老师协助筹组规划乐团教学活动及教学团队，期许透过专业音乐及教育背景之指挥与教师，促使团员学习更为进展。本乐团由指挥教师丁国祥、指导教师吴颖慧、家长后援会及乐团家长热心协助下，积极参与推广多数音乐展演活动，鼓励团员参与各项音乐比赛，参与国际性之英国皇家音乐检定，皆获优良佳绩，并规划整顿优质的学习环境，争取乐团设备添置等。教学团队的理念，透过专业的教师团队共同经营、指导与分工，以诚信诚恳对应乐团之学习者，使学习者能在愉悦中学习到演奏技巧、音乐诠释及音乐概念等，进而培育出更优质的音乐新生代。本团的宗旨目标，透过乐团课程提供学生有更多元的音乐舞台，促进学生完整身心健康，陶冶优质心性，进而培养互动合作之精神，增进团队与人际关系。您期望您的孩子在12年国教中成为鹤立鸡群的得胜者吗？您期望您的孩子除了音乐学习外，还有健全的人格发展吗？您期望您的孩子在他的生命学习中建立培育优质的生命脚本吗？期待您能加入我们这个音乐大家庭，一起在音乐的学习生涯中，共同为孩子着下美丽的色彩，编织美丽的图像。